第16章，上海滩人才济济人才辈出，甲于全国经济重镇，行业先进，纱厂巨子，荣氏企业烟业大王，宁波陈氏小本经济，成大事业上海华投，3个有半黄楚九世，建大世界交紧霉运，死神光降日夜银行，倒闭风潮身后风波，出人意表全与华人，不准入内。从前上海是中国发扬文化的中枢，也是商业金融的中心，不但教育发达，也掌握着全国的经济命脉。人才辈出，说也说不尽。我以行医为业，接触的人物上中下个阶层都有，现在回想起来，大有写数的价值。人才辈出，甲于全国。我在诊所中曾遇到一位粗粗鲁鲁的老年病人，挂号时自称姓高。他自己病愈之后，常常带着许多男女老幼来看病，大多数是工人，一部分是店员，诊金都由他付，而且对病人照顾备至，看来连药费、车费都由他代付的。有时候他还来邀我去出诊，坐着他那辆高高大大的老爷汽车，一直开到闸北陋巷中的小屋子里陪我诊病。病者的家属都称他为高老板，对他感激涕零。后来我对这位高先生渐渐忍熟，我问他：“你老先生的贵业是什么？”他说：“我是一个老粗，自从西人马礼逊铸造中文签字之后，我因为读过签字文，才在上海做了中国最早的牌子工人，现在却当了商务印书馆的董事，但是一天到晚清闲得很，所以凡是工人有病，我都亲自陪同他们看病，照顾他们，习以为常。”我知道商务印书馆的创办人有3位，一位是鲍贤昌，一位是夏翠芳，还有一位是高凤池。我就问他：“你是不是高凤池先生？”他说：“是。”接着他就把商务印书馆的开办历史原原本本说给我听。从前上海多是老式的书坊，如扫叶山房、翠文堂、千顷堂等，都是印木板书的。按扫叶山房的历史有100多年，清代有2位名医，薛生白与叶天士，都在苏州玄湖，两人交恶。叶天士名其斋为踏雪斋，雪字影射薛生白的薛字，薛氏不甘示弱，名其斋为扫叶山房。后来薛氏常常刻木板书，在上海开了一间书坊，就叫扫叶山房，那时节连石印都还没有发明。他又说，第一架手摇脚踏的印刷机是由英国运来的，中文签字的铜模是马礼逊从香港运来的。夏翠芳、鲍贤昌深信基督教，教会中常常有印刷品，教士就请夏、鲍2人负起印刷的责任，并且把运来的一架印刷机交给他们。他们请到第一个牌子工人就是我，借了一间小屋子，专门印刷教会传单，兼印商业文件。当时我不计工资，只拿一些车钱饭钱，但是印刷部分的收支还不能相抵，因此就想印一部英语读本，使中国人学英文能得到一种范本。第一部书叫做《华英初阶》，这本书的原稿本来是英国人用来教授印度人的，鲍贤昌就把它改编一下，出版问世。同时门前挂上一块商务印书馆招牌，以便招来商业文件。不料这本《华英初阶》销路大好，起初只印1000本，后来印到几万册至几十万册。当时工人实在找不到，因为识字的不肯做工，做工的又大都不识字，因此我就专门负责排字，引用同乡子弟做脚踏印刷工人。最初17夜以继日的专印这本书都来不及，到了那一年年底，竟然赚了1000块钱，
于是我也备下，鲍二人邀为股东，占股权1/5，大家通力合作。经过10多年，继续添购马达印刷机及一切设备，逐渐的扩展，编印全部小学教科书，畅销全国。到了民国17年，1928，闸北的一间印刷工厂已经占地62华亩，各省各市都陆续开设分馆。下翠坊见识最远大，每一家分馆都自己购地建屋，南到香港，北到黑龙江都有分馆和巨幅地产。现在我照股本而论，也算是大股东之一。实在讲起来，我不谙文墨，现在的编辑、印刷和经营我都插不上手，因此空闲得很，所以自动负起照顾工人的福利工作。我听了这番话，深深感到上海人对工作的努力和开展非同小可。从商务印书馆开始之后，各大书局接踵而起，成为全中国文化的发祥地。不但全国学校的教科书由上海出版，无数高深学识的专门书也在上海发行。原来商务印书馆的发迹就是从华英出街开始，后来再印华英进阶等书。如今凡是55岁以上读英文书的人，没有一个不是由这部书开始。经济重镇，行业先进，关于经济方面机构，从前上海很多钱庄，做钱庄的人都是宁波和绍兴人，资本的来源一部分是湖州人的。上海钱庄的势力可以影响到全国。在明清时代，经济的实力本来分散各省，如山西票号、北京官银号初时实力雄厚过上海的，但是上海宁绍两邦同乡的经营能力远远的驾乎其上。又因为上海接近国际通航的关系，商品进出集中在上海，所以上海钱庄的发展在清末已经占到全国第1位。从前上海人的商业道德和往来信用极高，没有什么商业诈欺的事情。老板拿钱出来做生意，无论银楼、钱庄、当铺、酱园、布厂，范围尽管大，都是请一个经理，名为当手先生，全权经营，连账房都归当手先生聘用。做老板的人尽管在家享福，百事不问，他们从来不会作弊。到了年底，由当手先生结算1年盈亏，写上一份红折纸，说明全年赚了多少钱，称为红账。老板客气得很，茶烟相待，略叙数语，恭送而别。在平日见面的机会很少，所以有许多老板可以连开3、4家钱庄、5、6家当铺是不足为奇的。